今天偶然发现我的 GL8 最后排的内饰板特别的松垮，这样没有异响是不可能的。根据我的经验，这块肯定是拆过，卡扣基本都坏了。我上网买了新的卡扣，卖家说是原厂，我看着不像，但是质量还算不错。现在再拆这个饰板肯定很简单，卡扣都坏了，很轻松就揪开了。看这一小块原本就有3个卡扣，缺一个断一个，残废一个，而且是后配的一次性万能扣。这块就1颗，是原厂的，还是断了的。最大的这块饰板一共应该有12个卡扣固定，现在只剩下2个原厂的，中间这个位置因为加装自动门电机挡住了，只能挖掉一个，最下边的4个全部都没装，算上后配的万能卡扣，能起作用的只有4个，所以就是这个样子。后排的空间风道就是这样哐啷哐啷的，这电机颤颤悠悠，一看就是后加装的，从里边还能磕到翼子板。对于音响改装、做隔音和加雷达这类需要拆卸内饰板的项目，建议大家多打听打听，找靠谱的店铺去做，不要图省钱，想省钱就别改，要不然越改越完蛋。据我所知，这辆车的上一任车主还做了全车隔音，这一个电动门改成这样，隔音就相当于白做了。拆掉这节风道，我发现它被强制挤压变形了，是为了给加装的电机腾出空间。现在我来处理一下这个风道，粘一下破口的地方，用大力胶带加固，在有磕碰痕迹的地方粘上几层绒布胶带，以减少噪音。说实话粘的挺丑的，反正在里边也看不见，就这样吧。再装回去声音就小了很多，但是这么松松垮垮的肯定是不行，上扎带了。最终必须是这种紧致的感觉就对了，把新的卡扣都装上，缺的补上，旧的换掉。整个这半扇内饰板只有2个螺丝，其余全靠卡扣固定。这也是为什么无论是改装还是维修，我的车几乎都是我自己整备，街面上的修理店我大多都信不过。就算找到做得好的，我可能也消费不起。过几天我打算对减震器下手了，有兴趣的朋友关注起来。